你下次罗有你就打电话给我嘛，我帮你拍下来嘛。现在你说了也没人信，对不对啊？还有，你不可以选择一天暖和一点再去嘛？你真够聪明啊你！我看，这发高烧了，怎么办啊？算了，我还是不去那个新年的派对了，我留在这儿陪你好不好？去啊！哎呀！喂？哎呦啊！哎呀！感冒了吧？没事，就是鼻涕流出来了。大哥回。妈的！我现在就打车。好了，我看见一小胡同，他掉不了头，我就跑了。我说你跑什么呀？我不跑干什么呀？让他看我笑话呀？他笑话你什么了？你擦鼻涕来着？什么？我拿手套擦的。哎呀，你就知足吧，我这回够机灵的了。我看这胡同，我就钻进去了。机灵个屁！总比像上次那样迈不动步强吧？对的。哎，你快别刺激我了！哎，感冒还没好啊？吃药了吗？吃了。能好什么能好？回去赶紧吃药啊！哎呦，哎，这是哪个跟哪个？看清楚了，别吃错了啊！知道了。让人家给你煮碗面。他还不趁机给我下点毒。哎呦，算了吧，我就当减肥吧。生病了哪能不吃饭呢？多多，多多，啊，实在不好意思，没关系，这两天太忙了，也没空收拾，家里这么乱。那个，这些东西都是我弟弟的。啊，你一直跟你弟弟在这住啊？啊，他来旅游的。哎呀，感冒了，你看。这孩子，多多呀！啊！哎呀，怎么说呢？你不恨我？哎呀，您这是说，真的？那您找他有事儿啊？王太，您慢点走啊！哎，回去啊。哎，服务员结账。啊，多多，你干嘛去啊？哎，怎么了？这是感冒了吧？吃药了吗？你关心女孩成习惯了吧？哎，何总，只差落星了，我看可以开始了。好，开始吧。各位同事，我希望大家要有时间观念，严格遵守考勤。我们的宗旨是绝对守时的满足客户的要求。信守时间是我们赢得客户和竞争的取胜之道，也是现代公共关系立足之根本。
我们的宗旨是绝对守时的满足客户的要求，信守时间是我们赢得客户和竞争的取胜之道，也是现代公共关系立足之根本。另外一个原因呢，就是你们付出的努力了。啊，对不起。哇，谢谢。女主管，要批吗？要批吗？我没事，谢谢。别人打喷嚏，你们俩比谁都积极。我打喷嚏时就当我是隐形人，讨厌。刚刚敏飞小姐提到责任感的问题，我们公司为大家提供福利和薪水是应尽的责任。我要求回报是大家的优良业绩。我希望大家团结一致，尽忠职守，为了普兰纳公司的美好明天继续奋斗，行吗？行。